这个视频与这次小米苏 G 撞上水泥柱的过程非常类似啊，只不过视频中撞的是绿化带，而小米苏 7撞的则是水泥墩，且最终起火。小米苏 G 在高速上撞了的事件近期愈演愈烈啊。那作为自动驾驶的从业者，这次借此机会也简单给大家分析一下吧。事情发展到现在，包括家属、网友以及各路水军不停地在网上罗列证据并进行辩论啊。但实际上，在警方公布事故调查报告之前呢，有些所谓的证据是经不起推销的，因此多辩无益。本期视频我们只根据既定事实来做一些对事故的还原。首先，车辆是行驶在安徽境内的德尚高速上，这个高速公路经过查询呢，单向是双车道的。而事故发生时呢，是其中一边，也就是小米苏 7行驶的这边正在施工，因此用锥桶将这边两个车道的车流导向对面车道行驶，那对面车道就临时变成了双向单车道了。而度过了这段施工路段后，再由锥桶将车辆引导至原来的车道行驶，这也是夜晚施工比较常用的导流方式。而在过这段施工路段时呢，驾驶小米苏 7的3个学生正在开启自动驾驶的 NOA 功能。NOA 这个功能呢，英文叫做 Navigate on Autopilot， 也就是导航辅助驾驶，是当前各家自动驾驶公司研发的重点啊。而小米作为汽车新势力的头部，这个功能自然也要有。其他车企也有啊，现在都非常卷，比如华为的 NOA 叫做 NCA， 小鹏的叫 NGP， 未来的叫 NOP， 本质都一样，大同小异。而 NOA 又分为高速 NOA 和城市 NOA 啊，前者相对后者更为容易。而这次小米苏 7出事时，驾驶员开启的正是高速 NOA 功能。而通过小米官方交给警方的监控数据显示呢，小米的 NOA 功能是在碰撞发生前17分09秒时被激活的，也就是22点27分17秒。那时车速是116公里每小时啊，由于中国高速限速120啊，所以这个速度呢没有问题。然后仅仅过了1分钟，就出现了轻度分心报警。这个轻度分心报警呢，我们不清楚他们这辆小米苏 7是否配置了对着驾驶员拍摄的摄像头啊。如果有，那很有可能触发的是 DMS 功能，也就是驾驶员监控系统。比如司机在打电话、打瞌睡或者跟副驾驶扭头交谈，都可能触发。那如果这辆车没有配置呢，那轻度分心报警就可能来自其他场景了，比如手在几秒钟之内离开了方向盘又重新握住就会触发等等啊。当然小米采用的是哪种方案暂时并不确定啊，但这并不是重点，重点在后面。在事故发生前的第7分38秒，系统又发出了脱手预警，并提示手握方向盘。这个告警信息就表明，当时驾驶员很可能正在给同伴演示小米苏 7的自动驾驶功能，进而将手脱离了方向盘。不过现在甭管是小米还是其他新势力啊，没有一家车企敢承诺自己的智驾系统实现了 L4 级别的自动驾驶，都是宣称辅助驾驶。换句话说，驾驶员不能够放任汽车自己去驾驶。除了 parking 部分，也就是自动泊车时呢，手甚至司机可以离开之外，driving 部分驾驶员都是要处于主导地位，手也要放在方向盘上。当然我们暂时不清楚在系统发出脱手预警后，驾驶员是否按要求将手放回了，但至少到碰撞发生前，这个脱手预警就没有再次出现了。然后又过了7分来钟，碰撞发生了。在碰撞前的2秒 NOA 发出了风险提示，请注意前方有障碍，并发出了减速请求，开始减速。而后在碰撞前1秒，驾驶员退出 NOA 并接管驾驶，并在1秒钟的时间里，先是左转方向盘，而后右转，最后与水泥护栏发生碰撞，跟这个类似视频发生的情景基本一致啊。而碰撞时的速度是97公里每小时啊，非常的高。换句话说，在1至2秒的时间，驾驶如此高速的汽车，想要在单条车道内先左转再右转并顺利通过，对老司机来说都难度极大。一是速度太高了，另一个就是反应时间太短。这也因此带来了几个非常重要的关键点啊。首先 AEB 为什么没有介入？ AEB 就是自动紧急刹车系统啊。这个 L 级别的智驾功能呢，我们6-7年前就开始做了啊，并不是像 NOA 那么新的东西。基本上车辆有智驾系统通常都会配备。小米内部的测试数据我们拿不到啊，但通常情况下，乘用车从100公里每小时降速至0需要3至4秒的时间，有些超跑能达到2.2秒。因此小米苏 7这2秒来钟的时间完全不够刹停而避免碰撞。
但 AEB 的目的也并不完全就是必须刹停，尽量降速而减少碰撞带来的伤害也是其目的之一。但从碰撞时这辆车的速度仍然是在97公里每小时可见呢， AEB 完全没有介入。至于小米官方回复的什么 AEB 功能只响应车辆、行人、二轮车，不响应锥桶、水马、石头、动物等障碍物啊，是与行业同配置 AEB 功能类似，这就有点扯了。我就是业内人士，完全不敢苟同。我很想知道小米的视觉算法是否将锥桶、水马等静态障碍物纳入训练识别范畴啊？如果没有，那你的感知算法就是有缺陷的。那如果纳入了 AEB 不做响应，我能想到的理由可能就是怕误识别而导致的误刹车，这在高速行驶时呢，确实也很危险。很多人嫌老刹车太烦了，因此就把车上的 AEB 功能给关掉了。但误识别归根到底还是你的感知算法能力的问题，并不是静态障碍物不需要识别。我同意可以把石头或者是散落在路上的树枝等静态障碍物不纳入 AEB 响应的范围啊，但像锥桶、水马和三脚架这种摆明了告诉你前方正在施工或者出现了事故，如果 AEB 不响应，那可就真的说不过去了。尽管我不是小米的车主啊，但我在网上还是找到了有网友做的各车型 AEB 功能的对比测试。视频中可见，该网友分别使用纯视觉方案的几款车，分别是理想、特斯拉、华为问界以及小米纯视觉和配有激光雷达的两型车进行了对比测试。当前方摆了一个小米口中行业都不响应的静态障碍物锥桶时，纯视觉的理想分别以30、60、90的时速撞下锥桶，但都在即将撞击前 AEB 介入成功刹停。我不知道理想算不算是同行业呢？而小米纯视觉的版本呢，识别了锥桶，但却没有刹停啊，的确表现得跟这次一样。最后小米的激光雷达版本 AEB 功能反倒是介入了，最终成功刹停。看来版本不同，小米对 AEB 的定义也有不同。因此还是那句话啊，对于 AEB 这个最后保命的功能来说，锥桶、水马和三脚架是一定要识别并响应的，即便是纯视觉方案，毕竟人家理想做到了。在此声明啊，我不是什么理想车主，也不在理想工作啊，纯就事论事而已。除了 AEB 没有触发之外呢，另一个就是为什么响应时间如此之短。我们注意，是在碰撞发生前2秒，小米的智驾系统才提示了前方有障碍。对于时速120公里的汽车来讲啊，2秒也就是66.66米，即便最后减速了，幅度也没有太大啊，距离应该还不到100米。但我们看这张标准流程示意图就能发现，如果在高速上施工需要临时改道，需要在闸门前300米左右的地方铺设导流的锥桶，并在2公里之外的高速边开始架设前方施工以及60公里限速标牌。如果是在2公里开外就降速至60，应该会有极大的可能性避免这次悲剧的发生了。那这里就出现了一系列的疑问啊，施工标识和限速标志是否如图所示进行了架设，而架设的距离又是多少？如果架设了，那么小米SU7到底识别到了没有？在智驾领域，这些标志识别的功能叫做 TSR Traffic Sign Recognition， 即交通标识识别。比如那个60的限速标志以及正在施工的这个标志，都在 TSR 的可识别范畴之内。我记得大概有105种之多啊。小米既然都上了 NOA 了，那 TSR 就必须要有啊。但刚才也说了，直到事故发生前2秒，也就是距离还不到100米处，系统才提示前方出现了障碍，开始减速。这就表明不是小米的 TSR 夜间识别不够灵光，就是施工队压根就没按规定在2公里外架设施工标识和限速标志，直到小米SU7在接近100米处识别到了锥桶才开始减速。当然了，以现在爆出的信息还不够下任何的定论啊，一切都有待警方和专项调查组的最终结论吧。好，那本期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